近日，国家癌症中心发布了最新一期中国恶性肿瘤发病和死亡分析报告，报告中几个关键信息如下。2014年全国新发性肿瘤病例约 380.4 万例，死亡病例 229.6 万例，在184个国家和地区中位居中等偏上水平。40岁以后，恶性肿瘤发病率快速升高，恶性肿瘤的死亡率也从45岁起升高。全国恶性肿瘤案发病例数顺位，第一位的是肺癌，其次为胃癌、结直肠癌、肝癌和女性乳腺癌。治愈癌症依然是一个大难题，相比于事后补救，通过事前的预防降低癌症发生的风险是所有人乐于看到的事情。大量的研究和调查统计发现，癌症偏爱下面这七个字烟，想必大家都或多或少的知道很多吸烟与肺癌的关系和其他一些危害。那今天就说一个不一般的，吸烟会伤肾，你知道吗？没错，当人吞云吐雾的时候，很多肾毒性物质已经被悄悄吸入体内去杀死肾细胞了。吸烟后具有肾毒性的重金属镉和肾脏内增加的自由基会造成肾细胞损伤及死亡。烟草面前人人平等，事实上不管老幼男女，抽烟都可能伤害肾细胞，抽得越多时间越久，可能造成的伤害越大。这还没完，可能大家都不容易想到的是，抽烟会导致结石，抽烟对肾细胞的损害为结石的形成创造了条件，肾结石如果处理不好也会影响肾功能。此外还有很多肾脏病变甚至肾癌也和抽烟有一定的相关性，这些研究正在进行中，日常吸烟的朋友们要多喝水咯，利于体内毒素排出，放些茶，还有宣肺润喉的作用。蓝菊桔梗茶由蓝菊根、桔梗、玉竹、蒲公英根按一定比例搭配，代茶饮用。蓝菊根具有清热解毒、利尿消肿、增强免疫力，还可以护肝排毒，改善血液循环。桔梗具有宣肺、祛痰、利咽、排脓等功能，有显著祛痰作用，搭配玉竹对咽干舌燥有很好改善作用。蒲公英具有天然抗生素的美称，能够消除口腔炎症，有广谱杀菌的效果，是八大金刚之一。四者搭配能缓解戒烟过程的不适反应。最后朋友们，戒烟需趁早啊，就一图看懂喝酒的危害。经常饮酒的朋友要注意保护肝脏，可以喝一些养生茶，例如大叶蒲公英茶。蒲公英具有清热解毒、保肝利胆的作用。研究发现，蒲公英可拮抗内毒素对肝细胞的损伤，解除内毒素的毒性作用，从而保护肝脏，增强肝脏再生能力。另外，蒲公英还能预防急性肝损伤，有降低血清中谷草转氨酶和谷丙转氨酶的作用。由于蒲公英茶性寒凉，因此有些脾胃虚弱的人或者需要长期服用蒲公英茶的，建议饮用经过发酵处理的蒲公英红茶或者蒲公英根红茶。因为经过红茶发酵工艺处理的蒲公英红茶不仅味道更香浓，而且降低了蒲公英的寒性，更适合长期饮用。目前很多研究证实，食盐的摄入量与血压高低有联系，而血压升高是导致心脑血管疾病的主要原因。另外，超过身体需要的盐分会加重肾脏的负担，越高盐的膳食，肾脏负担越重，导致肾脏损伤的可能性越大，口味重的人因此患肾脏疾病的风险越高。流行病学调查研究很早就发现，长期高盐饮食的人们更容易患骨质疏松症和肾结石等疾病，这可能是人体钠离子代谢造成的。吃的咸是非常明确的胃癌因素，中式咸鱼甚至成了著名的致癌物，上了国际癌症研究机构的黑名单。最新一版的美国膳食指南每天吃用的盐量大约是 3.8 克，大概是一个啤酒盖再少一点那么多。但值得大家注意的是，有一些食物藏有一些隐性盐，食用过多等同于食盐过量。由这里的油有三个含义。第一个油腻，
吃多了甜腻或香脆的糕点，容易发胖，而肥胖是癌症易发的重要危险因素之一。第二个，油炸。在高温油炸的过程中，食物容易产生致癌物质。油炸过的食物是非常香，但记得不要每次吃很多，更不要顿顿都吃。第三个，油荤。很多研究都证实，大量摄入猪牛羊肉等红肉，与结直肠癌等癌症的患病风险增加有关。此外，火腿、熏肉、培根等加工肉类更是被划为一类致癌物，意思是能明确导致癌症。没提到黄曲霉毒素，大家可能不太了解是什么东西，但如果告诉你，黄曲霉毒素被世界卫生组织划定为一类致癌物，它的毒性是剧毒物质氰化钾毒的10倍，砒霜的68倍。其实它就藏在你经常吃的几种食物里。一颗花生发霉，最好一包都扔掉。黄曲霉素最喜欢藏在发霉的食物里，尤其是淀粉含量高的食物，花生也不例外。在高温湿润的环境下，最容易滋生这种致癌霉菌。二，发苦的坚果，如果吃到变苦的瓜子、杏仁等坚果，一定要及时吐掉并且漱口，因为瓜子等坚果的苦味正是来自霉变过程中产生的黄曲霉毒素，经常食入会增加肝癌风险。三，泡了好几天的木耳，曾有这样的新闻，浙江瑞安的一名消费者因吃了泡了三天的黑木耳致食物中毒，导致多脏器功能衰竭，生命垂危。四，没洗干净的筷子，筷子本身并不会长黄曲霉菌，但平时用筷子吃玉米、花生等淀粉含量高的食物时，筷子里易藏淀粉，时间长了导致霉变而产生黄曲霉毒素。裸筷子、漆筷子及离开裂藏食物残渣而产生黄曲霉毒素。五，发霉的玉米，黄曲霉毒素藏在发霉的食物里，尤其是淀粉含量高的花生、玉米、豆类等食物，淀粉在高温和潮湿的环境下会滋生导致肝癌的黄曲霉毒素。懒懒能致癌，没错，久坐不动的人更容易得乳腺癌、结肠癌。不少白天懒得动的朋友，晚上却总是晚睡，不规律的晚睡会扰乱生物钟紊乱会增加患癌风险。烫超过65度的热饮可能会损伤覆盖在口腔和食道表面的黏膜，如此日积月累反复刺激，可能会导致食管癌的发生。在我国部分地区，食管癌的高发率就可能与这种喜欢吃烫食的饮食习惯有关系。心急吃不了热豆腐、热茶、热饭、热菜，吹凉了再吃吧。不过爱吃烫食的朋友们，你们真的不烫嘴吗？基因和环境是决定是否会患癌症两个最主要的因素。基因是爸妈遗传的，没法改变，但我们可以减少甚至避免的是环境因素，不要让坏习惯培养出了癌细胞。